雪飘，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突然暴风。妈妈，出人了！哎呦我的妈，出人了！把人就跑了，兄弟，兄弟，兄弟！哎呦妈，哎呦妈！干啥呀？干啥呀？咋呀？出人了吗？出啥人？我在底下修车，你咋这么贱呢？我的妈呀！起来，修车怎么擦不起来？咋的，哥们？这不是停车位啊？停什么车位？这我自己买的，明天晚上还得用呢。停车位，捡了你像欠灯似的，我怒了。Ha ha ha!